哎，会不会跳过火了？今天不会。再演一最后一遍，最后一遍。霞姐说我不跳舞的。不是，我这老师还没用过力，老师都感觉跳得好。他不能用力呀。是啊，我觉得你都没跳用力过啊。但是还是不舒服。还是会有点累。好了，可以了吗？我就感觉老师轻一点跳就好了，开心。他差别很大嘞。随一点啊，随一点。在夜空中最美的星星，陪伴我一路前行。你是我生命中最美的相遇，早安，和你同飞。让我在深情地望着你，早安，我的 baby。陪伴我迎接灿烂的曙光，迎接崭新的黎明。是你给我无穷的力量，勇敢地向前行。我要对你说声谢谢你，早安，我的轮回。让我